这心脏复苏剂谁要啊？蓝宁汉，啊？都几点了？晚上睡觉。都几点了？晚上睡觉，晚上。你别说你晚上睡觉，你告诉我现在几点了？12点。你12点了，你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我在打僵尸。你好意思吗？你明天要不要直播了？晚上睡觉，晚上。你天天这个样子，你告诉我，你的脂肪肝你还想好吗？晚上睡觉。昨天我睡的时间不挺长的吗？你就昨天睡得长，除了昨天呢？你哪天是12点之前睡觉的？晚上。你不要给我马上了，你给我保证一下，你什么时候睡觉？是吧？打完行不行？好，保证了。啊。